嘛是罢免的消息，依照国民党内部的这个估计，罢免的情势敢若对拿赢有较乐观，敢若剩差不多4席立委列伫这个危险的名单，这包括杜元杰、叶元之、黄建斌甲郑正乾。这罢免李干事的民间团体嘛承认讲，目前的罢免有拄着困难，一礼拜来会推出差不多超过40场的绿箭、绿粪扫车啦、徛路口甲扫街拜票等等。啊，那李干事这边今仔日是就民众党的立委甲议员的关心校园的毒害，办一场南北合作。国民党立委李干事开记者会，特别找民众党的立委张启凯、甲台北市港澳会议员陈友成做会南北合。是不是可以对国人关注的诈骗的议题、毒的问题、烟害的问题，我们把它变成全国运动，会不会比罢免支持度更高一点？李干事敢若对反罢更较有信心，传出国民党来评估罢免的情势，敢若对拿赢转向乐观。敢若剩3+1席的立委列危险名单，包括涂元杰、叶元之、黄建斌、郑正乾。根据我们的观察，李恩秀他过去透过卖惨跟低调的方式，已经让他的支持度上升了。洪台天罢团原来守伫路口，罢免李干事的民团表示催票拄着困难，不过为着要将罢免的热度，会开始一礼拜40场的陆战活动甲空战做回来。那面对这样子很危急的状况，陆战方面，我们现在1周出摊超过40场以上，包含早上6点半我们会送游览车，那中午、下午会在路口举牌，跟晚上的时候我们会跟垃圾车向民众说明罢免的重要性。从小场的客厅会，包括起跑基层，我相信所有的民众都可以看得到。我在地方上的经营，包括佑成议员，他虽然第一任，但是他也看着我10-20年了。就民众党的在地议员背书来反罢免，李干事有讲政绩，罢团嘛提出未少对策，罢免投票伫进前的每一天拢是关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